在是刚刚解封不久的上海，虽然疫情最近在上海还是有点严重的，但是我想趁着我自己还有精力，想看看今天平安夜的上海是什么样的。我已经好久不出门了，刚好是周末，那我想看一看在上海现在是什么样子。这里应该就是步行街，已经被封了很久了，感觉解放的感觉真棒。OK， 好像这边只是一个出口，入口在九江路。我感觉走在路上，好多人在咳嗽啊，虽然都戴着口罩，莫名的有点慌。天气现在已经渐暗了。好吧，今天预约的人已经满了，好像已经进不去了，人太多了，好像大家都憋了很久，出来逛一逛。里面也不是很大，那就进不去了。哇，这队伍好长啊，大家好拼啊，好长的队伍，看一下。这怎么还有？哦，我去，看一下，感受一下。我去，感受一下，就那么大点地方。Oh my god！ 还有，还在排，这得排到几点？好冷的，这会儿上海外面。哇！有预约的在这边排队啊，没有预约的不要排队了，好吧？目前的话我也不知道。目前人家工作人员都不知道要排到几点了，太多人了。天哪！上海的寒冬并挡不住大家出来玩的热情啊！今天上海的天实在是太干净了，我换上了我的一支长焦镜头，这样的话可以带来更多不一样的视角。其实这个现在南京路步行街上已经没有什么人了，我感觉，因为其实天气挺冷的，再加上人还是蛮少的。但是，你猜我看到人最多的店是什么？噔噔噔噔，人最多的店是彩票店。一个没有什么人的步行街上面，只有彩票店那里人是最多的。夜景好看是好看，真的好冷啊，外面。这个商场的招牌已经变成了圣诞节的样子，还有圣诞老人在门口。今天江堤上的人好多啊，我发现，但还是挺冷的，还是有点降风的。年月把擁有變做失去，疲倦的雙眼帶着寄望，共你自由殘留的軀殼，迎接光輝歲月，風雨中抱緊自